死了，还在洗衣服啊？我好久都没吃烤面筋了。姥姥忙着洗衣服，做了什么烤面筋啊？你要是能做的好吃，我洗一年的衣服。臭小子，姥姥给你上一课，让你尝尝洗衣服是什么滋味。姥姥，又挖花生了，我不挖了。你小子挖个花生都这么难，还想吃好吃的呢？我是来吃烤面筋的，又不是来挖花生的。那走啊，姥姥现在就回家给你做。是给我吃的，你一天到晚就知道吃，待会留攒面筋吃的。小外子，小外子，给姥姥筷子怎么还没拿来啊？哎呀，我只找了七只，你教你用的。姥姥，第二天做好了呀？对呀，姥姥带你去烤去。姥姥，我帮你烤吧。这回你知道来了。我不是怕你忙不过来烤糊了吗？姥姥，这加了果仁好好吃啊。对呀，长见识了吧。